气漏尿很正常，但也在提醒你的盆底肌很差。作为临床6年的康复师，帮助许多姐妹恢复孕前状态。只练习凯格尔，治标不治本。孕早期漏尿主要是因为盆底肌力量不足。孕中期的时候，妈妈的体态发生了变化，胸椎后凸，骨盆前倾，同时腹压增大了。而孕晚期，宝宝入盆直接就压迫到膀胱上面，同时骨盆前倾，腹压增大，一咳就漏。所以我们先要调整骨盆脊柱的灵活度，恢复盆底肌的弹性，最后才是提升盆底肌的力量。分享一整套的手法运动，再加安全练习。第一个动作，猫式伸展，我们屈髋屈膝90度，鼻子吸气，先转动骨盆到腰部、胸部，最后才是头。呼气也是一样，先转动骨盆，再到腰、到胸，最后才是头。这里注意一下，一定要用力挺胸抬头。吸气回，呼气。10个一组，共3组。动作筋膜球放松盆底肌，我们准备一个筋膜球，然后放在阴道和肛门的中间，以及盘开2厘米这3个地方进行放松。然后准备好硬板凳，不要在床上和沙发上面进行放松。我们腿部打开，然后放在阴道和肛门的中间，然后手根据自己的方向用力往上撑一点点。手的方向的话，根据自己的情况而定，你可以双手在前，双手在后都是可以的。滚动的时候有一点点的酸痛感是正常的，前后左右的滚动放松5分钟。动作3，臀桥运动。鼻子吸气，呼气的时候先夹紧阴道，然后转动骨盆，臀部有一点点收缩了之后，再用力往上抬。这个动作很多宝妈都会做错，很容易会用腰发力，腰发力会离开垫面一大段距离，这样做着做着后面就会腰酸。所以我们要注意方式，吸气，呼气夹，吸气下来。我们10个一组，做3组。动作4，我们会位练习盆底肌，骨盆、腰、胸、头尽量保持在一条直线上面。吸气，呼气的时候阴道收，吸气放松，呼气收，吸气放松，呼气收。我们10个一组，做5组。第5个动作，做一下练习盆底肌。我们准备硬板凳，或者是在瑜伽球上面练习。身体向前倾斜30度，一定要压到会阴的前半部分。吸气，呼气的时候夹紧，吸气放松，呼气夹紧，吸气放松，呼气夹紧。我们10个一组，练5组。每次练习完盆底肌，别忘记用筋膜球放松一下哦。